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灯，就是这个是感应灯来的，现在不亮了。像这一款灯啊，我修过很多了，它有一个通病的，它就是里面那个电路板有一个稳压二极管烧掉了。正常的话，你看现在可以了，它应该会亮，但是啊，它不亮，一直都不亮，电是有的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，看一下，把那个电路板拆下来，把那个二极管换了就可以了。这个灯我已经拆下来了，就是这一个。这个电路板我也拆出来了，这个是感应这个灯光的，白天它不亮，晚上就亮，就是这个灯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反射，应该是人一到它就感应到的这个芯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有点发黄，看到没有？发黄的话，证明这个温度比较高，烤黄了。我们看一下背面，背面它就是一个稳压二极管，看到没有？看清楚，那就是这个稳压二极管应该是9伏左右的，这个稳压二极管，这个贴片的，我们更换一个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稳压二极管是短路的，我们也可以用万用用表来量一下，把这个万用表打到风鸣档。我们量一下这个贴片二极管，看到没有？已经短路了。现在我们更换一个稳压二极管，它这个灯应该就恢复了。这个稳压二极管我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来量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已经短路了。我们现在更换一个上去，我们再量一下这里。已经没短路了，就是这个短路了。那个稳压二极管我已经装上去了，就是这一个，我量了一下，已经不短路了。现在我们装上去，看能不能正常使用。现在我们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正常使用。通电，那亮了。那这是一个稳压二极管烧了，这是一个通病来的。大家看到这款灯，多数是这个稳压二极管烧掉，更换这个稳压二极管就可以了。这个稳压二极管是10伏左右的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